欢迎收看《给你点上新灯》。今天我们节目继续来看莲生法王卢胜彦在2016年8月9日的晚间，在洛杉矶主坛了大幻化网金刚水供大法会。我们就赶快来看当天莲生法王卢胜彦的法语开示：所有的戒律，杀盗淫妄酒，这个妄是很容易犯，犯恶口。骂人，讲骗话，两舌挑拨离间，都是业。所以我们阎浮提的众生，记得五戒，基本上的五戒一定要守。当了上师啊，连菩萨戒你都要守。你的剃度了，密教要守三坛大戒。第一个就是八关斋戒，八关斋戒你一定要守。第二个，不管你在家或者出家，出家的戒律你一定要守，出家的戒律一定要守。你出了家，出家的戒律有没有常常看呢？生活中出家戒律要常常看，所有的菩萨戒你都要守，除了加菩萨戒跟所有这个八关斋戒、沙弥戒、这个菩萨戒，你全部要守，三坛大戒你统统都要守。因为任何一个法也离不开戒定慧，完全离不开要守戒，因为你守戒心才能够定下来。再来，你因为定的关系，你才能够产生智慧。那智慧又会从智慧里面又会产生定，定又会产生智慧。妄语戒一般人很难守，妄语戒讲的都是假话，讲的都是假话。还有挑拨是非，背后讲人家的是非，被骂成你就是是非人，你自己都管不了自己，你还管得了别人？在背后讲人家是非的全部都是是非人，这个非常多的。有几个东西你不能讲，根本上师你不能讲，连提都不可以提。四十法五十颂里面是根本，密教根本十四大戒第一条毁谤根本上师，那一条就已经很重了，那就完了，什么都完了，你以前的修行功德什么都没了。你看我把师父，你看看师尊呢、师尊的师父，每一次说法一定要提师尊的师父，而且是摆在我的头上、头顶上的，我四个上师全部摆列。什么时候我说法的时候没有提这四个上师？如果我没有提这四个上师的名为，我就失去了敬师的这一条。你看我没事，敬礼了明和尚，敬礼沙迦正空上师，敬礼十六世大宝王卡玛巴，敬礼图登达尔吉上师，哪一次说法我没有这样子讲的？莲华生大师讲的敬师重法实修，这样做的人你就可以得到。你连师父都不尊敬，你还会重什么法？
你哪里能够得到？你哪里能够实修？是师父教你法，你就要好好学习。师父说法，《大幻法王金刚》，你连听都不来听，连灌顶都不来灌顶，你还是真佛宗弟子吗？哪边凉快哪边去，不用再学法了，准备啊下三恶道，你准备下三恶道。所以我把师父当为我的头饰，顶在头上的，哪敢在后面讲他一句不好听的话。我以前被师父骂得很厉害的，图登达尔吉上师就骂过我，了明和尚也骂我，喀玛巴也骂我，骂过我，十六世大法王也骂过我蠢蛋。我们真佛宗的弟子，师尊只要一开口骂他，他马上就反骂回来，反骂回来，你知道吗？那给咱给谁啊？咱做师父嘞，那做师父去有徒弟骂，那唔得给谁？那收你这个徒弟呀，真的有够衰啊！我以前被师父骂，哪里敢回嘴啊？一句话都不敢的。师父是顶在头上了，他传你一个法，教你一个咒，都是师父哎。哪里敢讲师父什么？应顺导师也出过一本书骂我，他出书还骂我，你知道吗？到今天为止，我还是恭敬应顺导师。他也教过我啊，他到过我家啊，他跟我讲啊，这一本书是唯经，虚伪的经典，你不能看，我就不敢看了。他这样子就是教我啊，这一本经你不要看，这一本经是唯经，很简单的道理啊。所以我教大家，真的，你的师父都非常重要的，尤其根本传法的上师，所以千万不要在背后讲一句师尊的事情，马上被登记，你已经失去你自己是真佛宗的资格。莲生法王卢胜彦慈爱众生，每天不断修行写作，开示说法，只为度人利他。请您珍惜当代法王在人间，护持卢胜彦文集，多多收看莲生法王法语开示，这就是最大的请佛注释。西雅图雷藏寺、彩虹雷藏寺网络直播，详情请电0492312992。常言道，人生如戏，人生如梦，但真正能看破的有几人？莲生法王卢胜彦在72岁佛诞前夕，将他戏梦人生的种种体悟，言无不尽地写在新书里面。让我们来期待莲生活佛卢胜彦最新作品《至尊的开悟》。老王跟老婆吵架，想买条项链给他惊喜，求他原谅，但又不知道老婆的项链带多大的，于是半夜起来用绳子量一下他的脖子，没想到老婆突然醒了，老婆于是气得追着老王喊打喊杀。这个是误会啊，这是误会，误会可以解，如果是误会可以解，
如果不是误会，那不能解的。你如果是出于善意的，是可以解的；不出于善意的，是没有办法解的。一切事情，你自己用自己的心衡量自己，你就知道你到底是出于善意的还是恶意的。很简单，你如果连这个心都没有，那就是没有良心。那没有良心呢，下三恶道。一句话，我们修行人良心最重要啊！你有一颗善良的心，那么你不会犯五戒，很多戒律你都不会犯，尤其密教的戒律你都不能犯，犯了一定下三恶道。你们也知道啊，我们真佛宗的弟子啊，从上师一直到一般的弟子，很多人都是犯戒的，很多人都是犯戒。你的上师啊，根本不可量，不可测。你要对自己的上师有过产生恭敬的心。连续不断的雨天，司机接了老板进公司，老板一进公司马上跟秘书讲开除司机。下班的时候，这个老板等不到司机，问秘书说司机呢？秘书回答，你早上不是要我开除司机吗？老板说，我的天哪，我是要你开除司机。所以这是误会，这是误会，彼此误会都可以调解，但是你有心的跟无心的差别在这里。你有心的你就下三恶道，你无心的误会不要紧，这样应该了解吧。所以换戒也是这个样子，你无心去犯这个戒，你是误会，但是这不要紧。但是你如果有心的，那就是三恶道。那天这个读幼稚园的女儿拿着我们的结婚照片问妈妈，照片你高高瘦瘦，头发又黑又多的男生是谁？妈妈讲，傻女儿，是你爸爸啊。女儿又问，那现在跟我们住在一起的光头的大胖子是谁？告诉大家，人是会变的，人是会变的，所以师尊的期望并不是很对众生的期望，不是永远保持不变，不是永远保持不变。师尊也知道人心很容易变化，包括你外面的形象很容易变化，要珍惜时光，把握住时光。因为我们真佛中已经有老化的现象啊，老化的现象，以前的这些年轻的上师都变老了，啊，都变老了。现在要必须要有年轻的出来接替，要有年轻的出来接替。还有很多年轻的法师跟着我以前刚刚年轻出家的这些法师，大家也一起跟我一起老了，啊，大家都一起老了。哎呀，一看。这个真的年轻的那个样子跟现在怎么比呀？说不能比的，不能比要怎么样？
你要珍惜时光啊。你的本尊是谁？你的护法是谁？你的加行法做了没有？你的资粮道做了没有？你的加行道做了没有？你的见道了没有？你修行了没有？你得到究竟法没有？你已经得到究竟了。这个用自己的心衡量自己，你是不是真的得到究竟了？这一点很重要，用自己的心来衡量。这个叫自由心证，自由心证，你不能欺骗自己啊！你欺骗了自己，对你修行一点用处都没有。所以师尊告诉大家，一步一步来，先修资粮道，再修加行道，那么加行完了，再修这个见道，你见了道开始修行，最后到达究竟道啊，这是修行的一个次第，修行的一个次第。夫妻吵架，老公生气甩门就走了，太太从窗口问他几点会回来，老公讲再回来就是孙子，太太就很生气的把门锁上。两个小时以后，老公在门口一面敲门一面喊：“奶奶，我回来了。”他真的变成孙子。不过，真的你回到变成孙子，也算是转世轮回了。啊，变成孙子也算转世轮回了。真的，现在在世间呢、啊，在这人世间。你要度众生相当的困难，相当的要随顺，什么都要讲随顺，但是你随顺里面就有忍辱在里面，就有忍辱在里面，你必须要忍辱才能够随顺。随顺是一种另外一个忍辱，另外一种的忍辱，另外一种忍辱。那么因为我们对于众生的期待，希望他能够众生能够回头，就有忏悔，另外还有还境的方法。你只要到师尊的面前讲说啊，我确实有不对的地方，那么祈请忏悔，那一样会给你做还境，还境就是把你的这个污点给你去除，那个就是还境的法，还境的法。莲花童子有还境的法，那么各个本尊也有一种还境的法，金刚萨埵有还境的法，另外还有金刚手菩萨有还境的法，金刚心有还境的法，这一点很重要。所谓修行是长远心非常的重要，而不是那个短暂的那一种想念要修行的开始想念的那个心，那个也重要。这个重要了以后还有一个更重要的，就是长远心，因为你要了生脱死啊，所以这个长远心是非常重要。莲生法王卢胜彦慈爱众生，每天不断修行写作，开示说法，只为度人利他。请您珍惜当代法王在人间，护持卢胜彦文集，多多收看莲生法王法语开示，这就是最大的请佛注释。西雅图雷藏寺彩虹雷藏寺网络直播，详情请电0492312992。
常言道，人生如戏，人生如梦，但真正能看破的有几人？莲生法王卢胜彦在72岁佛诞前夕，将他戏梦人生的种种体悟，言无不尽地写在新书里面。让我们来期待莲生活佛卢胜彦最新作品《至尊的开悟》。师尊从这个被带到玛哈双莲池以后，看见自己是莲花童子，一直保持着这个信念啊，这一种信念很坚固的那一种信仰，不管怎么样子轰轰雨雨风波，尤其你们住在洛杉矶的，大家知道我常常讲洛杉矶就好像是落汤鸡一样啊，我这个属鸡的来到洛杉矶，那当然会变成落汤鸡，所以我对洛杉矶啊实在是没有什么期望，坦白讲我是没有期望，因为请了几个人出来负责，我不敢讲是什么混账东西啊，我是不敢讲，不过都不是东西啊，都不是东西，这些都不是东西，那不是东西是什么？是人。很好，我讲你不是东西是对的，是人，你是人，或者你的成就更高啊，你是已经仙了，或者你已经成佛了，哦，你是佛了，那当然不是东西。不过我以前所显出来的人大部分都是不是东西，那是真实的。洛杉矶嘛，我属鸡的哪里敢来？有些人问我啊，有一个弟子看到我，师尊你为什么不来洛杉矶？你不知道啊，我来这里就变成落汤鸡啊，我是属鸡的。然后这个笑话我是讲过的，有一个人想减肥找医生，医生讲早上一颗水煮蛋，中午一颗馒头，晚上半颗馒头就可以了。那人问医师，那这些东西是饭前吃还是饭后吃呢？医生一听说啊，你可以走了。同样的，师尊来洛杉矶啊，人家会讲说哎，你可以走了啊，这是我不敢来洛杉矶的原因。幸好洛杉矶还有两个人啊，一个是牧师兄啊，一个是牧师姐，很伟大。这一次呢，经过他的死缠活缠，终于把我缠来。啊，谢谢你们两位啊，道心坚固，这个很久，这个而且经常做大王法王金刚的父母。今天是以大幻化网还大幻化网，由大幻化网的金刚的亲临加持你，让你做大幻化网金刚的附魔的时候更有威力，更有法力。希望你们两位啊能够广度众生啊，不屈这个不扰啊，不屈不扰的广度众生。
啊，师尊讲过一句话啊，师尊并没有骗你们，并没有欺骗你们。在这个法会的时候，啊，师尊到过玛哈双莲池，自己知道自己是莲花童子。我当初的时候讲莲花童子，没有人认识，没有人认得，没有人认得莲花童子，没有人，佛教界也没有人在提莲花童子。啊，自从我自己讲了莲花童子，这么多年来，渐渐的，大家现在发现了莲花童子。那在过去没有人提，是从我这里开始提莲花童子。那我确实到过玛哈双莲池，师尊不是骗子，跟大家讲一句真实语，我绝对不会欺骗大家。你们只要能够修行，一定可以到这个境界。这里有一个最后的，我讲最后一个笑话吧。有人问大叔，你是个卖水泥的，老婆却这么漂亮。这大叔就回答，我也不知道她怎么看得上我的。那一年有一天，那个情人节，我卖完水泥以后，路过一家金饰店，临时起意进去看看，结果未来的太太就在那里面当销售员，卖这个金饰。我习惯性地问了一句，你这黄金呢，一吨多少钱？后来我们就结婚了。只是结婚以后，他跟我吵架，他就骂我是骗子。他是卖水泥的，只是进了金饰店问了说一吨金饰多少钱，结果那个销售员就嫁给他。知道以后他是卖水泥的。师尊没有骗大家，告诉大家这是非常真实的莲花童子，真实的佛国玛哈双莲池。Om Mani Padme Hum。